我去，能不能听见这啥声音？这个声音真是受不了。刚刚用户打个电话，说是电梯里面有噪音，声音很大。然后在电梯里面，我也不知道啥声音。他现在刚过来，你听一下，大概应该能猜出这啥声音了吧？你来看一下，我现在终于才发现，这昨天还是好好的，怎么今天突然就成这样子了？这声音啊，太大了，简直让人受不了。再把它电拔了吧，先把电给拔了吧。先给它关掉，我去，这个声音，电给关掉了，现在已经不响了。但是起初以为是哪里卡了东西，可能会造成这种声音。但是我现在把它拆下来看了一下，并没有卡东西，但是它还是一样的响。所以说这个估计应该是坏了需要换一个，这个没办法，我们有自己也修不了，只能换新的。这个东西估计也不贵。现在我把它拆掉了，然后把里面的灰尘清理了一下，但是还依然响。算了，现在就只能换了。先给用户说一下，把这个换掉，把这个给它换掉，回去拿个新的。这个现在没法用，现在把它清理了一遍，然后插上去，它还是依然响。这个东西我们也修不了，只能换新的。现在回去拿个新的吧，拿个新的过来。这个东西不贵，刚好有备货。好了，现在新的已经拿过来了，现在我们把它拿过来，把它装上去试一下。先把这个底板螺丝。底板这给它上死，这个底板上好，然后就可以固定了，这个就可以放上去就可以了。4个螺丝一固定就 OK 了，型号没问题，刚好匹配。好了，现在就固定好了，固定好以后就剩下接线了，看到吗？这个没有插件，直接往上接的，原来这个旧的，这是插件，直接这个线直接往上插上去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个就插不了了，这个没办法，把这个插头先给它剪了吧，剪了然后我先给它接上去。但这个在接之前的话，一定千万小心，把220要断掉，不要带电接，以防万一。要么从机房断也可以，从轿顶的操纵箱拔插件也可以，从这根线电给断掉也可以。这里的就是轿顶的插件，然后在这里可以断电，这个就是轿顶的220插件，电从这里出来的，然后把它拔掉，你就不用去机房了。断完电以后，然后用电表或者是万用表测一下这个电，确定没电以后，然后再把这个线剪掉，然后再给它接上，双重确认，然后以防万一，保证安全。线拨开以后，地接地，零接零，然后火接火，就是要分开接。棕色线都是火线，蓝色线一般都是零线，这个是很好分辨的，看到吗？这个也是3色，这个也是3个颜色，都是一样的。好了，现在就已经接好了，或者是用钣膜压，一般有钣膜的话用钣膜压，既方便也安全。没有钣膜的话，就用电工胶布去给它包起来就行了。包完以后，把这个线头给它扎一下，要不然的话也用胶布也可以缠一下，防止这个线头会有的时候一动的话，怕它松掉，所以说把这个接头给它固定死，它这个线头就不会自己松动。好了，现在线就接好了，我们去送电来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电已经送上了，看到吧？没问题 ，OK 了。现在就正常了，然后这个旧的给人家还回去，旧的装到箱子里面，给它送回去就可以了。OK， 现在风还可以。
还有上烟器，富士达，走吧。